这颗黑色的西红柿，因为我就一颗非常宝贵。前段时间我已经把侧芽绞了一部分，把它绞来专门拿扦插出，培育了这么多的小苗，这些小苗已经完全成活了，都长了新叶片了，都长了都有80公分高了。所以我今天也是要给它把侧枝给它剪了，因为这颗西红柿我比较珍贵，所以我留了2个侧枝，可是这儿还有多余的，所以我打算要把它剪掉，因为这样呢就让可以让这根主蔓可以长得更高，接更多的西红柿，把它剪掉。这是这颗黑色的西红柿的我当初留的侧枝，已经长得很大了。像这种侧枝就是这样发出的小芽，侧枝发出来的侧芽是必须把它夹掉，一点用都没有。花絮下边的侧枝也是把它坚决的夹掉。这是主蔓的尖儿，你看这个地方已经有一个小的花絮了，过段时间接西红柿，它下边的这个小叉，如果你及早发现，你就把它掐掉，这样它就不用去吸，让它去吸收养料，把它掐掉，这样将来这个花絮一开，它就不会有这个侧芽去抢它的养料。这有一个新的花絮。然后这个花絮下边又有个侧芽，这个侧芽呢，如果你及早发现把它剪掉，它就不会去吸收这个花絮的将来接西红柿的营养。提早发现，提前剪掉，免它长大以后你再去搅又去吸收养料。早上起来有太阳就出来看一看花园里边，像不管是主蔓还是侧蔓这样的小侧芽，都把它及时掐掉，这样的小侧芽它一点没有用，专门要吸收营养。不管是主蔓还是副蔓上的这种小侧芽，及时发现都把它掐掉。因为我只有一颗黑西红柿，所以我希望培育更多的黑西红柿，所以这颗芽绞下来我也不舍得扔，我会把它拿来像这样的育成更多的新的西红柿苗。这是我2个多礼拜以前育的，你看现在扦插的完全活了，长得非常好，它们已经长了，当初留的时候就留了1到2个叶，现在长了很多很多的叶子，后开始开花了。这颗我要是把它这么做，先把它这个地方绞掉，再把留上，一定是这个位置5毫米的地方留下来，把它绞掉，留下，然后留把多余的叶子也绞掉，泡在水里边，待会儿把它转移到培育盒里边就行了，就像这样。今天是6月2号。2个多礼拜以前，我修家里的西红柿的侧枝，扦插的这几颗西红柿，全部成活，100%的成活了，包括这两颗的也都成活了。今天我把它种到湖边的地里边来。今天，哎，我的湖边的地，看上去简直是太恐怖了，因为我受伤以后没法来拔杂草，全部是杂草，只种了一些东西，扁豆倒是长得不错。所以今天我把这西红柿种到这儿来，本来是不打算种的，可是觉得挺可惜的，就种上吧。种所有的东西都是先开始一定要先把它浇上水，浇透了，让它都吸进去以后再移栽出来。今天是整整18天，长了多少须根了，特别健壮。